为什么那么多香港、澳门的车那么远的距离会把车开过来给我们维修这个减震器呢？因为这个减震器如果在当地维修的话，它是只能换不能修啊。现在车主这个减震器是漏气了啊，知道我们这边可以修，所以不惜400公里要开过来给我们维修。Nice。像这种减震器我们维修的话啊，只需要3位数一根。如果你想要更好的维修，我们也有更好的质保3年的维修。下面就看我们如何操作，帮车主把这个减震器维修回去了。